来，再倒回去吧，不然太少了。你们的鱼都被你们钓光了。不行，你拿把它放在旁边，你放在桶子啊。给妈妈，妈妈帮你拿。来，全部倒回去，比赛重新开始。啊啊啊！全部喷出来了啦！重新开始。哇、哦，小龟已经钓到一只了。小龟钓到第二只了。龟龟也钓到一只了。这是钓鱼比赛吗？等一下有钓到的人可以吃香肠。小怪一直钓到，一哥哥钓到一头牛了。我已经有两个牛了啦，我有100只牛。我又钓到牛了，一直钓到。乖乖钓到一只绿色的金鱼。